好了，就到这儿吧，明天见。啊，不是，你最近怎么那么冷漠？你不是邀请我去坐会儿吗？什么冷漠啊？郭南瓜，你有什么好做的？你要干嘛？我以前少进去坐着了，你还把我当女的啊？就别给我废话。那走了。哎，明天上午能不能让我多睡会儿啊？你睡不饱啊？你是不是又熬夜打游戏了？行吧，仅此一回啊！你以后少熬夜，对皮肤不好，对身体也不好。别光说我，你也是啊。以后我运动的时候，你也锻炼锻炼，别老吃饱了就往那躺着。知道了，咱俩以后吃完饭一块儿运动。再见。拜拜。好了。啊？加油啊！必须的，加油。我走了。拜拜。拜拜，大傻子。再见，大傻子。回来了。你以后能不能天天打个招呼啊？打什么招呼啊？跟谁打招呼啊？我本来就是你想象出来的人，难道你想象我的时候没做好心理准备吗？真打算走啊？回去也找不着工作，喝西北风啊？你喝西北风也就算了，为什么我也跟着你一起呢？想想你刚来北京那会儿，你整个人都踌躇满志，雄心万丈，什么事儿都敢想敢拼，特有冲劲儿。现在你那股劲儿上哪儿去了？你不能因为一时的挫折就放弃自己，你这样连我都瞧不起你。闭嘴！你有完没完啊？除了我，谁爱搭理你啊？你自个儿有多难相处，你自己不知道吗？好不容易有个人真心对你好，你不珍惜，说走就走，你会后悔的。其实这10年，在北京也没白混。刚来北京的时候，住的地方连窗户都没有，现在好歹能看见人脚了，这就说明啊，你正一点一点往上走呢。走到这儿我就用了10年，再往高处走，还得用多少年啊？你浑身都是刺儿，伤害的只有身边的人，你把他们越推越远，最后孤孤单单的就剩你自个儿。郝泽宇，你知道你为什么出不来吗？就是因为你根本就不爱你的职业，你天天光顾着恨了，谁会记得你？谁还会对你好啊？加油！我就希望我们家小雨啊，来年都顺顺利利的。你们当演员的跟这炮仗其实一样，就是为了仗，为了响。你都在这待10年了，你就对这个城市和这的人没有留念吗？我害怕，怕把他们一块儿拽下来。
哟，今儿太阳打西边出来了，我闺女知道替我干活了。那个小子说他要多休息一会儿，所以呢，训练的时间就推迟到下午了。哎，哦，充当一下家庭妇女的角色。哎，你好，大爷，请问那个福子家在哪里啊？啊，服务长那边。啊，行，谢谢啊。哎，你要有人在吗？啊，是福子家吗？是。啊，您的快递到，请签收一下啊。哦，快递啊，得，谢谢您啊。谢谢啊啊。哎，好好好。我啦。你的。它这个像素非常的高，有2500万的像素，就是拉到最高也可以看得清。哎哥，有事就是它这个处理的非常好，然后郝泽宇，我跟你说啊，你要再不接电话，我让你一辈子都后悔。哎，郝泽宇，你现在在哪儿？你不是说好不走的吗？你怎么不告而别啊？我怎么就不告而别了？我不是给你写信了吗？不是你写那糊弄2张纸，你给谁看呢？你在哪儿啊？我在机场呢，我马上就起飞了，你甭来送我。你怎么那么不负责任呢？你就算要走，你也要跟牛妈说一声吧。她对你这么好，你这样是不是太不合适了？我走了是挺对不起牛美丽的，可我要留下，连你跟你爸我都对不起。哦，你一对不起你就走是吗？那么怂呢？行了，你别给我废话了。那什么，我不说了，我马上起飞了。这边你帮我解释解释吧。谁跟你解释？要解释自己去。我跟你说，无论你去哪儿，我都给你逮回来。师傅，去机场。好的。机场呢？马上起飞了，我来送我。哎，不对，去慈云寺。好的好的，谢谢啊。你干嘛呀？我不是告诉你了吗？飞机马上起飞了，你能不能遵守点这航空条例啊？你还给我装！我刚刚听见商场广播了。上午还是从肚子上学的。知道你今天没打算来见我，对吧？没关系，你不见我呢，我就让你见着我，好吧？等着啊，文宇。郝泽宇，你这混蛋，你给我滚出来！喂，听见没有？我出来！小姐，你在哪儿呢？啊？猴子，你在？我没事儿，我就找我男朋友呢。哎，你闹什么？你闹呢？你给我下来！我为什么要下来？你以为我不敢跳是不是？我跟你说，你要是不出来，我就让这个整个商场的人都人肉搜索你。你不先丢人，我还先演呢！啊，你非得这样闹是吧？我看你一会儿怎么收场啊！收场？我没打算收场。你以为我真不敢跳啊？我现在就跳给你看。哎，小姐，哎，你。小姐，您还年轻啊，人生有很多路选择的，千万别。我跟你说，你别跟我那么多废话。就5分钟之内，他要是过来了，我不会跳下去的。他要是没过来，我会告诉你他长什么样，他姓名，然后他身份证、电话，到时候我责任全部他负。您先下来。
结婚认识。别闹了，行不行？我来，我说下，快点，什么下？为什么骗我？你不是对着燕皇发誓，你说你不走的吗？你招呼都不打一声。有什么话咱下来好好说，行不行啊？我给你保证，行吧？我这回肯定不走了。你保证？你保证个屁！你保证？你没完没了了是不是？这么多人不嫌丢人啊？想跳是不是？跳，我给你一块跳。哥，别拉我！你不走啊？我骗你干嘛我？你发誓。啊？你昂什么昂？你发誓。我发誓。你发誓你不走？我发誓我不走。飞机票呢？哪有钱买飞机票啊？我火车票给你。你松开，我给你拿呀。快跑了。给。行了，下来吧。我跟你说，你给我保证，以后不准这样子。你要再这样，我真跳下去。废话，你真跳下去，我可不给你一块跳。我下来，别没完没了，这么多人不嫌丢人？我手机又碎了，都第2个了。你说你没事，你砸它干嘛呢？对吧？它那么脆弱，你有本事你砸我呀，我又摔不坏。刚给你买了。看什么看？拿着吧，拿着你的新手机，拿着你的旧手机，快走吧！这么多人，你不嫌丢人呀你？哎，你们吵完了就完了啊？知不知道你们这种行为已经严重影响我们商场的公共秩序了？啊！拿着你们的东西跟我去趟派出所，快点！那大哥，我们怎么没事啊？不墨迹，快点！站！好了吧？啊？把身份证收好。谢谢。你们闹着玩啊？有你们那样闹着玩的吗？你这小两口吵架，有什么问题家里头解决，是不是？到公共场所闹什么呀？先不说你们行为违反了治安管理条例，扰乱公共场所秩序，就说那商场那栏杆多高啊，多危险呐！掉下来怎么办呀？想过没有？对不起，警察叔叔，我知道错了。他知道错了，你呢？我？不是，警察同志，我什么也没干，我哪儿错了？你看他有多烦人了吗？要不然我也不会跟他吵架吵到跳楼。他就是始作俑者，您就应该给他关3天，让好好长长记性。我跟你说，少说2句，吵架吵到跳楼，吵架就跳楼啊！都你们这样，我们甭干别的了。你俩谁也甭说谁，跟着好好反省反省。啊，对了，叫你家属过来领人啊！哎，添麻烦啊，我好好说说。哎，你把我火车票撕了，你是不是得把身份证还给我呀？虽然我已经很多年没有出过远门了，但是我知道现在火车票是实名制。你别想坑我，我这前脚把身份证一还你，以后叫你买火车票走了，我到哪儿逮你去？我这次逮着你是我的运气，那下一次呢？能逮着吗？不还也行。那你答应我一事儿。你谁呀你？你先说，我听听。一会儿你爸来接你的时候，啊，顺便把我也接出去。一个萝卜一个坑，我爸顺便接你。谁啊？不是我的意思，就是顺便帮个忙，咱俩一块儿说顺带手的事儿。你真是，要不我还给牛美丽打电话，我不想让她知道这事儿。啊，你现在不想让人知道了？啊，你办得挺好啊。我要是不追你的话，你现在应该已经到家了吧？啊，我凭什么帮你啊？你不但瞒着我，你还弄坏了我一手机，于情于理，我没有任何理由要帮你这个忙。你等会儿，你怎么就记着我弄坏你手机？我弄坏你手机，我不给你买一新的吗？你怎么光想着我给你弄坏一手机啊？你不帮拉倒，我求你啊！我不是给牛美丽打个电话吗？我打，他是我经纪人，来捞也天经地义的。打呗，又不是头一回打。看屁！哎呦喂！福发叔，哎呀，福发叔，啊，这孩子俩好端端怎么进派出所了呢？你问我，我问谁去啊？不，先是你，又是你家闺女，你家人怎么回事啊？怎么老把我们小雨往这里局子里带？你嫌我活得命长是不是啊？你可真是的！哎呀，哎，你等会儿。福子算是你看着长大的，是吧？不说品学兼优吧，起码是心地善良，这个老实巴交一孩子。怎么让你们家这混小子给带到这儿来了？我这还没说什么呢，你倒恶人先告状。什么恶人先告状？你好，哎，你有什么事儿？
啊，我是那个郝泽宇和那个福子那俩孩子。家长，福子郝泽宇家长是吧？是。你们既然是家长，就多说两句啊。这孩子长大了，是自由恋爱是好事儿，可好聚好散吧，你不能走极端，是不是？你等会儿，恋爱，警察同志，您说谁跟谁呀？估计这情形就是这男的要分手，女的死活不干，就站着上场栏杆那往下跳，这不给弄到这儿来了吗？跳楼啊！这事儿确实挺难接受的，可你们作为家长的啊，不能因为孩子成年了，你们撒手不管吧？那健康的心理状态还需要你们来引导的，是不是？警察同志，您这说的是我们家孩子吗？啊，那别人家孩子的事我跟你也说不着啊，是吧？小伙子叫郝泽宇，对吧？没错吧？对。那让姑娘给逼得都背上行李了，那生生让这姑娘给按到商场那儿了。得亏商场那保安眼疾手快，要不然俩人就都掉下来了。出了事怎么办呀？是吧？小雨要走啊？郝泽宇要去哪儿啊？去哪儿我就不知道了啊，但是人我领到这儿来了，把你们叫来呢，就把人带走，回家以后好好开导一下，是不是？别那么想不开，啊！得，麻烦您带我们见见人吧。跟我来了。哎，得，谢谢。哎，人在里边呢，好好教育教育啊！谢谢您啊。哎，老姜。爸，我不是因为干坏事进来的。他说，您之前不也进来过吗？我哪有你能个啊？学什么不好啊？非学怨妇，一哭二闹三上吊，跳楼都跳人商场去了。警察叔叔怎么不晚来一步啊？怎么不摔死你啊？这不是非常时期的非常手段吗？那我要不这么干的话，那他不跑了？你别跟我拽什么非常手段，为这么一臭小子，你连命都不要了，是吗？小雨，福子说你要走，你去哪儿啊？完了，反正也瞒不住了。我实话告诉你们吧，我今天本来要回老家的，但是你们放心啊，我不白走，违约金我都已经转交给福子了，剩下那些我还不上的，我也打了欠条，以后我慢慢还。你看，福子，赶紧把你牛妈带走，她不是要走吗？我送送她。爸，走。走吧。跟北京待了10年，就存那么点钱呐？觉得我特没用是吧？我演戏演了10年了，演过最好的一角色，就是一狮子精。奥特曼您知道吗？就跟他似的，根本就没有人在乎这狮子头里边的人到底是谁。怎么说呢？就是，也就我自己觉得自己是个演员吧，根本没人拿你当回事儿。我怎么觉得你现在特像一怨妇啊？啊，刚认识你那会儿，你可活得没这么不阳光。怎么着？你也跟福子一样，觉得我现在这儿临阵脱逃是吗？我没你们那么多想法，哎，就你们这年纪的人，全都一样，一份工作干腻了，换一份；一地方待长了，换个地方。就你这性子，跟北京待了10年，挺不容易的。是啊，我要是不碰见你们，没准我还能再熬10年了。可是你突然要走，还赖我们了。我是不能再留在这儿给你们添乱了。你说这一阵儿，又是增肥又是减肥的，
事折腾我一人也就算了，还让我把你们一家子的生活弄得一塌糊涂。哎，你说说，这再怎么着，我也算是一身强力壮的小伙子吧，是不是？可是我自己没本事挣钱，还指望着你们这一帮老幼妇孺。你说我要是还心安理得的留在这儿，那我也是不是太没脸没皮了呀？钱不够，借条凑，这就有脸有皮了，是吗？哎，你别看牛美丽咋咋呼呼的不着调，爱占点这个小便宜。我认识她10几年了，她就是刀子嘴豆腐心。她在你身上这个付出啊，还真没打算要什么回报。哎，结果你跑了，你是不是觉得自个儿特伟大、特爷们儿、特为我们着想，是吗？你就像这开车啊，凡是司机都遇上过堵车的时候，绝大多数人，人家都耐着性子，一步一步往前挪，总有通的时候，是不是？哎，有人就偏不，专找那个拐弯抹角的小道走，哎，最后绕一大圈回到主路上，车通了。哎呀，改条道不解决问题，别老是一走了之，一走了之的。走了能解决问题吗？啊，都是殊途同归。哎，那照您这么说，我还就突然不想去原来那个地点了，我必须得一条道走到黑，怎么办呢？您可以不去啊，那麻烦您在改主意之前，您把车停在一个不影响交通的地儿，哎，您给停好了。您总不能说突然想走了就把车往马路中间一撂，那周围的车怎么办呢？别的人怎么办呢？你这车上的人，你都不管不顾了。还有，也别在这臭美了啊！你觉着吃我们的、喝我们的、拖累我们了？我实话告诉你，我们呢就是拿你当一片庄稼种，花多少钱，施多少肥，到最后都是为了这片地里能长出果来。哎，哎，你还真挺自作多情的啊！哎，这都新的一年了，您还是不会好好说话是吗？不跟我就难受着。行了，我不堵车了，说吧，您奔哪儿啊？回家。我这一辈子怎么就没踏入一点儿好事？哎呦，喝了。不过福伦，你放心啊，你为我冒死救人的事儿，我记在心里。容妈，我记在心里。我活了这把年纪，还是头次有人愿意为我跳楼。不算事儿啊！别说跳楼了，只要您不闹，我上刀山下火海，我通通不可能！哎呦，爸，我告诉你，福子，以后你要再干这种危险的事儿，永远别回家了。把我们家小雨给送回去了。啊！哎呀，你看我这记性，这过了几天，他就不是我们家小雨了。反正人我是弄回来了，走不走，那还不一定呢啊。福子，哎，我妈有时候真的吧，就特别羡慕小雨。你说，她要是觉得这个城市待不下去了吧，她还能走。我也想走，可我去哪儿？我这把年纪了，我哪还有勇气重新开始？没事儿，只要小雨将来能够出人头地，我也就安心了。妈，你能别这么丧吗？啊，你不还有我们呢吗？那我跟我爸不比那郝泽宇靠谱多了。福子，你不知道啊，你爸他不是我老公。你说你又不是我闺女，人可有命。
勉强过来的。怎么说也是姐弟一场，这钱不钱的都不重要，随他去。您真打算让他走？牛妈，我这不是还有你们呢吗？你有我们呢。你去哪儿啊，胡子？啊，你别去省！哎呀，把我闺女拿去当枪使，你特痛快吧？拿什么当枪使啊？这不就让他助攻一下吗？那你起码也得先跟福子套招，你跟他交个底呀。哎，就你闺女那智商，那演技，我要跟她说了，她能骗我好嘴里那人精吗？就这一回啊，为这混小子，明儿俩轮番的让你使唤。你下次你要再用这个把戏，你骗我闺女，我当时说穿你我。我演戏归演戏啊，我还不是为大家好。小雨要演戏，福子要吃饭，这一家子还得活着。虽然我这方法不体面，但初衷是好的。欲擒故纵也好，连哄带骗也罢，这留不留啊，看正主的意思吧。进来吧。不用了，就在这说吧。怎么了？这是你给牛妈的欠条，还给你。银行卡他留着了，他说欠条留着伤感情，不要。这是这几个月你给我打的欠条，也都还给你。既然要走了，就别欠一屁股债。还有你的身份证，拿着这个去买票吧。我知道在北京立足真的很不容易。牛妈对于我来说就是活生生的一个外来妹打工使。她那会儿当老师的时候，也住在地下室里面。有天晚上，一只老鼠死在她床上了，她就跟着死老鼠睡了一夜。后来她做娱乐业，吃糟糠菜。省出来的钱给员工发工资。他说他自己是苦过来的人，大家都挺不容易的。但是，其实他还是回回生意都失败，回回都跑到我们家去哭。也不知道是他运气不好，还是太傻了被人骗。直到他遇到你，他才看到了新的希望，有了新的奔头。可是你现在又要走了，他又得重新开始。不过牛妈没事儿，她挺强大的，比你强多了。说了，说完了。你说你把这身份证还给我了，可是我把我所有的钱都给牛妈了，我哪还有钱买火车票啊？浩森，你是不是有点过分啊？你什么意思啊？啊！我为了把你留下来，我都豁出去了。我现在好不容易愿意让你走了，你什么意思？你是连让我再帮
帮你买一张火车票送你走是吗？你别误会啊，我欠你的已经够多了，那我不得一点一点还吗？你这话什么意思？你刚才不说了吗？你为了让我留下，什么都豁出去了，那我还哪好意思走啊？最起码，我得把欠你们的都还上吧。就算要走，也该走得风风光光，荣归故里。哎呦！吓死我了！那个，本来我是想给你买点礼物，过来给你赔礼道歉的，但是我身上的钱就只够买这3根香蕉的了。这第一根是向你赔礼道歉的，我不应该不打招呼，擅作主张。这第2根是想表个决心，既然我选择留下来了，我就一定会好好工作的。这第3根给你名不谣言了。小雨啊，你说牛妈要是有什么不好的，你就跟我说，你怎么说走就走了？不是你不好，是我自己的问题。你别跟我说什么怕添堵啊，怕拖累啊！你这问题啊，就在于事儿太多，什么事儿都想得特别的复杂。我就奇了怪了啊！你说你这小屁孩，你才多大？你怎么心事就那么重啊？我今年已经快30岁了。一个拿着3根香蕉来道歉的混小子，你还假装自己是大人？不是，我有一个问题，我就特别想不明白。你说你每天为了一个根本就看不到什么希望的人，你做那么多事儿，你心里边觉得值得吗？小雨，你来。走。既然不解约了，这违约金也就不用了。银行卡呢，我还给你。这里边的钱我可是1分都没动过啊。主要是你走的时候吧，你也没跟我说密码。哦。那我本来打算回去我再告诉福子的，但是你也知道福子那智商，说告诉他也记不住，所以我当时也想着吧，就是把这个卡跟那个密码放到要是同一个信封里，要是丢了的话，那就不好了，是吧？小雨，你不要一直总觉得自己是在得到，在被保护。你怎么知道付出的人他就一定不快乐呢？这就跟2个人谈恋爱是一个道理。有些人啊，就是愿意一厢情愿的付出，让他难受的，不是他得不到回报，而是我给了你我的，但却不是你想要的。你刚才不是问我值不值吗？那我就先问你，你到底想要什么？我想做个演员，做个好演员。怎么才叫一个好演员呢？是不是就是踏踏实实的演好每一部戏，演好每一个角色，让观众感同身受，让观众认可你，对吗？只要你这么想，我做的一切，那就都是值得的，因为咱俩的目标是一致的，你明白吗？
瞧你这架势，怎么着？打坐呢？不是打坐，是想办法。这好不容易把郝泽宇留下来，总得反馈给人家一个留下来的理由吧？打算去找导演？你觉得有戏吗？我看你这架势，好像就是打算把没戏变有戏啊。可我没招啊。你没招？市井泼妇那套你最擅长了，一哭二闹三上吊，活灵活现。你起的谁呢？咱俩是一体的，你说我就等于说你自个儿。哼，我可没那本事。您都进派出所了，就你这样的还经纪人呢，脸都被你丢尽。进派出所怎么了？咱爸还进过派出所呢。不是，你来是专门来数落我的吗？你是来想办法的。脸已经丢了，但不能白丢啊。那还有什么办法呢？这好话都说尽了，你就说点难听的吧。你为什么不能给他一个机会？我不知道您接触了其他的演员没有？你让我们家郝泽宇增肥减肥，这是公报私仇，还是真的想用他？只有好演员才会为了角色付出。我不管你要的是演员还是明星，我看过您那剧本了，我也研究过了，需要的是25、26岁左右的人。您这部戏的演员的这个预算也没有多高，这个是他参加选秀的时候的数据。那个夏天，只要看电视的人都记住了这张脸。他在增肥的时候开直播，最高峰的时候有几万人都在看他。我们这个公司就这么几个人，虽然不专业，但是我们都拼了命的为他好。您说为什么呢？我觉得就是看中他的优秀潜质。您别觉得我今天来傻了吧唧的在这跟您说这么多，我就是想告诉您，是金子总会发光的。郝泽宇想成为好演员，他总会成为好演员，他早晚都会证明自己的。到时候您千万别来找我们，我们不接您的戏。说完了吗？福子，你真像我一个故人呐。你跟我说过了，上次就说了，我知道，是我的荣幸。但是上次酒没喝，等我回去练练，争取有机会下次把酒补上。好吧，我看男1号他是没戏了，啊，男3号，如果他愿意演的话，那回去等我合同吧，啊。怎么了？不愿意啊？男3号，啊？男3号给我们了啊？真的？太好了，导演！行了行了，你躲开一点吧。对不起。还有45分钟带氧运动，你知道吗？刚才那个都浪费了。我浪费您时间了，您再喝点水。吓死我了！我还以为你又要。我知道，我知道，您放心吧。谢谢导演，谢谢导演。去吧去吧，我燃烧卡路里呢。那我走了。走吧走吧。谢谢谢谢，再见导演。谢谢你啊。好。哦。手机呢？喂，郝子宇，我们接到戏了。你刚才哭了？啊，我高兴啊！高什么兴啊？谁让你一个人去见的呢？
他是不是欺负你了？他欺负我，他能给你角色呀？虽然只是男三号，但这是一大步，他是被感动的，是被你感动的。这是你啊，这么增肥减肥背剧本，这是你努力来的。他要是能感动，这世界全都太阳他媳妇儿出。你这话什么意思啊？你是说角色有点小，我能力不够？反正我告诉你，以后别有事瞒着我。你说你一个人见他多危险啊！你一个女孩子在外边，谁知道会发生什么？我知道。其实我今天去的时候已经做好了死缠烂打的准备了。哦，你要这么说的话，那我就知道了。我知道为什么彭永康会答应你了，因为他肯定让你给吓着了。我打死你！行了，谢谢你啊，胡子。我不会让你失望的，就冲你给我争取这角色。我呢，随随便便拿个最佳男配回来吧。你就随随便便赶紧把我钱还了吧。这事儿容我再考虑考虑。这事儿怎么了？你就别看了，我都看了没问题啊！你赶紧签字盖章。哎，你爸最近是给你吃什么健脑的了？还是你小时候嗑那些鱼油，现在管上事儿了？是金子在哪儿都会发光，是葵花在哪儿都会向阳。我不是一般人。我跟你说的，我不是一般人。这就是一个很不平等的合同啊！酬劳总共才1万块钱，我花在他身上增肥减肥的钱我都不止这么些呀！就说您是无寸光的，对吧？忘了多久的好久不见，曾以为再也不见，青春的执着坚决，换一张笑脸，放下痛过的月月年年，回避的记忆断片，此刻交叠了视线，不再是解不开的结。我们倒入爱所愿，不再是一厢情愿，遗憾轻描淡写，流失坏的泪，从此没有心事了。